哇，这口牛肉也太酷了！这黑鱼片太嫩，品尝一下徽粽。其实我还没有去过贵阳，但此刻我我认为我去了。I love how your eyes close whenever you kiss me. When I'm away from you, I love how you miss me. I love the way you always treat me tenderly. But darling, most of all, I love how you love me. I love how you hug me. Whenever I hold you, I love how you think of me without being told to. I love the way you touch is always heavenly. But darling, most of all, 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做人做得好饿的00小鱼。接下来吃的是贵州的红酸汤火锅，然后配上一些各种各样的牛肉，还有鱼片，还有一个这个粽子，徽粽啊，这个也是贵州的特色。喝的是酸梅汁儿。接下来吃一个这个芋泥的千层，上面啊整的这样一个棱一个棱的，很像什么美丽的花样啊。其实是我给它一不小心摔破了，但没事儿，我就给它划拉成花样，这个就是一个将计就计，得过且过。哇，这个芋泥的真的和任何的水果千层都不一样。风味特别。舒服，开火啊，来品尝一下这个酸汤火锅。我为什么特别想吃这个火锅，是因为我有个贵阳的朋友，这个端午假期就回贵阳，然后每一天都给我分享他吃的各种各样的好吃的，我太馋了，但是我又不能马上出现在贵阳，所以我就自己做。哇，清新解腻，酸爽。配合上里面滴的这个木姜子油，最后呈现出来这个酸就很像果酸，就是刚才调的这个蘸水啊。让我现在空口吃一个，老豆腐很入味儿。先来把这些相对难熟一点的下大鱿鱼，这个涮锅就属于想涮什么涮什么，对吧？鸭掌下来，裹上这个蘸水来品尝一口。这个蘸水啊，对这个酸汤火锅而言，属于锦上添花。品尝一下徽粽，其实这个徽粽就是当地拿这个草木灰和糯米进行一个美食的制作。口感上非常的清香，是板栗排骨的。板栗在哪儿？还得找找。不用找，在这儿。哇！其实我还没有去过贵阳，但此刻我我认为我去了啊！好多的这个排骨肉，套上了手套来吃啊！里面的肉太香了，给它闹点小汤，多闹点。最近是看那个剧啊，《平原上的摩西》，闹点啥？闹点这个牛肉进去。
这是3种牛肉，这个是吊龙，这个是肥胼，然后还有这个是就是嫩肉牛里脊，应该是都是属于涮个8秒就好。吊龙呢就是属于没有什么肥肉的，它的脊背上那块肉。肥胼呢是夹层的那个肉，是属于油脂相对比较丰富。嫩肉呢就是嫩的牛肉。哇，酸汤牛火锅这不就来了吗？满满一兜子，现在品尝一口这个吊龙啊。吊龙就是真的是很香，这口是肥胼，绝了！如果说吊龙是细嫩的话，那么肥胼就是比较油润，它那个肥的部分嚼下去还有一种带筋的感觉，盖在这个米饭上面。太下饭。看一下，我给它整到这个小盘子里了，把这个黑鱼片下去。现在又是一个红酸汤鱼火锅啊！这口牛肉看着也太舒服了。这里是肥胼还有嫩肉的结合。品尝一下这个鱿鱼，很鲜香。哇，黑鱼片太嫩，这个有点入口即化的意思嘞。我认为酸汤鱼和红酸汤牛，它们可以同时存在在这个火锅里面，叫做酸汤鱼牛火锅。毛肚、裙带菜也下一下，再来点。好了，这个几秒钟就好了啊！统统捞起，再来点茼蒿。你们更喜欢毛肚还是千层肚？对我来说，我是一阵一阵的。跟红油那种火锅比起来，它这个蘸水里面那个薄荷确实是非常出彩，它和木姜子油处于异曲同工的这种灵魂点缀之作用。再来点这个汤。估计这个没有一开始来的这么的纯正了。鱿鱼味儿，酸汤油。这什么东西？我其实从小就爱吃汤可以喝的那种火锅，虽然我现在长大了，最爱的还是川味那种汤不能喝的牛油啊、清油火锅，但是对于这种汤可以喝的火锅，我还是没有抵抗力。来吃一个这个西瓜，浅吃那么几口啊，洗完澡看电视再接着慢慢的吃。甜的恰到好处。这是麒麟瓜，就它没有甜的到齁，就非常解渴的这种程度，就是有点冻牙。我认为夏天很爽的元素，今天都是有的。空调、西瓜、空调里的火锅。
再吃3口，暂停。好了，那今天就到这里吧，拜拜，祝大家天天开心。